想到和老板喝酒，居然发生这种事。来，咱先喝一口。等会儿饭到再喝呗。你要不喝，我可过去喂你了。没有，下酒菜刚喝呀。那再玩游戏，真心话和大冒险。啊，那行。金老头，来。石头剪刀。哎呀妈！不，我赢了。我还没出呢。那我不管，我这布给你全都包住了吗？啊？你说你选真心话还是大冒险？我选。哎呀，我替你选吧。来，我替你选了。抽赖。咋的？换个游戏，玩王子跟公主。就是你当公主，我当王子。你先把眼睛闭上。啊，别动啊。嗯，王子把公主唤醒了，对不对？完事了。啊，那你还要啥呀？再来一把，我当王子。我当公主呗。嗯嗯嗯，好。不是你还没闭眼睛呢？别动。